来讲解今天单字哦，今天单字没有太多，要开始把它减量，因为前面真的讲太多了。那刚好这个礼拜也要准备要开学，所以要收心了，所以我真的也要稍微把单字克制一下，不能讲太多。呵呵哦，这个单字我讲非常疗愈哦，所以有时候真的讲太多了。来，所以第一个讲小母牛哦，你讲通常是没有经过生产过这种小母牛，可以稍微学一下，叫 heifer，是这样读吗？我看它怎么读，heifer。Heifer。哦，没错，是读 heifer 哦，你讲 heifer。OK，你讲其实这个就是倒塞音啦，哦，heifer 哦，这个剑桥音标的标的方法跟一般比较不一样，哦，它如果假如说一个 e 代表的是倒塞音的意思，如果假如说你一个 e 一个 i 哦，那个你讲那个 e 那种音标的话，才会代表是说 a 哦，稍微知道一下，这比较特别一点，哦，现在叫读 heifer 哦，heifer，a young cow, especially one that has not yet given birth to a calf 哦，你讲没有生过这个。所谓小 baby 哦，没有生过母牛，这个小牛的这个一个小母牛可以稍微学啊，叫 heifer 哦，heifer 哦，heifer 哦，倒塞音啊，我稍微知道一下 heifer，OK，往下看吧哦，这张可以稍微学一下，这个泽西牛，一种产这个优质奶的这种所谓浅棕色乳牛哦，所以这种产优质奶一种浅棕色乳牛哦，也是种这种所谓这个雌性的，好不好？可以稍微知道一下，叫 Jersey 吧，这样读。Jersey。A type of pale brown cow that produces milk that is rich in cream。哦，你讲在这个奶油里面是非常的这个丰富的。哦，我可以稍微举一下。哦，你讲 Jersey 对不对？之前讲运动衫有这样的意思啊，但是也可以讲就是一种这样的一个牛啦。哦，这样一种牛这种品种叫 Jersey。你要记得那个 GL 大写哦，蛮重要。那个 GL 记得大写蛮重要，因为它是一个重要名词的单字。往下看吧，我跟你讲说这个长角奶牛，可以长角奶牛哦，这个长角哦，你讲那种角长得长，那种这个 horn，对你讲头上那个角长得非常长，那种长角奶牛可以稍微学啊，叫 longhorn 哦，可以稍微学一下，很简单，longhorn。Longhorn。A cow from a breed with long horns 哦，所以你讲这种有长角这种所谓的这个奶牛可以稍微学啊，叫 longhorn 哦，稍微知道一下。对不对？你讲说不同种类的这种 cow 嘛，对不对？这种所谓这个乳牛嘛，对不对？哦，往下看吧。哦，你讲这种反居动物也可以稍，哎，反居的食物可以稍微取一下，蛮重要的。Cut。Cut，OK，是讲反居的这种食物哦。你讲这种所谓这个大出来之后，然后再反复拿来吸收嘛，对不对？叫 cut 这种食物。Food that has been eaten by an animal with more than one stomach, such as a cow, and that comes back into the animal's mouth to be chewed again before going into a second stomach. 哦，稍微知道一下哦，你讲叫 cut，来，可以补充单字 regurgitate 哦，单字也稍微知道一下，比较难一点，但是也要会哦。regurgitation 名词，你讲就是讲那种食物逆流之外，今天开始只是讲食物逆流哦。我稍微确认一下，名词这个这样讲，那动词嘞？哦，看一下，动词的话，它本身也是讲，就是说，没错啊，哦，你讲反到口中，没错这样的哦，所以你会这么说，你讲 regurgitate the cud，对不对？你讲这种 cud，你讲这种食物嘛，就是会把它 regurgitate 重新再把它给吃下去嘛，regurgitate 哦，regurgitate 哦，稍微知道一下，我确认一下这怎么读啦，哦，这个我其实都不知道怎么读。大家会觉得很傻眼哦，这个我都会读错，来看一下怎么读哦。这个它的音是读反刍了，哎，反刍，OK，反刍动物，OK，稍微知道一下。所以 cut 像食物，那 regurgitate 你讲说是这个动词嘛？哦，稍微知道啊，regurgitate 可以稍微学一下。好，再查一下好了。好，你讲这种这个单字嘛，对不对？你讲说稍微知道的英文吧，蛮重要的哦，可以稍微学一下。你讲这个反刍动物的英文叫什么？Ruminant 哦，RUMINANT 哦，补充一下相关单词要稍微学一下，好不好？Ruminant 可以稍微学一下。Ruminant。哦，这个 ruminant 讲那种所谓反刍动物嘛，哦，你讲这个所谓这种动物可以稍微学啊，叫 ruminant 哦，所以蛮重要的。因为讲反刍的动物叫 ruminant，如果假如说反刍这样一个咀嚼动作可以稍微学，regurgitate，RUGURGITATE 哦，RUGURGITATE。那如果假如说是这种食物了，你可以这么讲，cud，cud 哦，稍微学一下，往下看吧，哦，这样学这个单字，你讲叫这个所谓乳房跟乳腺叫 udder，可以稍微学一下，udder，哦，这种奶牛啊、绵羊或其他动物这个乳房跟乳腺可以叫 udder，the organ of a cow, sheep or other animal that produces milk and hence like a bag between the legs，对不对？
哦，你讲不只是讲乳牛啊，你讲有时候绵羊啊，有些动物也会有这种 other 哦，可以稍微学一下这种乳房跟乳腺，对不对？哦，类似我们讲那种人类的这种 breast 嘛，对不对？哦，稍微知道一下 other， OK， 往下看吧。hoof 可以稍微学蹄的意思，哦，你讲那种马、羊、鹿，哦，今天你想讲牛也可以嘛，那个蹄可以稍微学叫 hoof。The hard part of the bottom on the bottom of the feet of animals such as horses, sheep and deer， 哦，稍微学叫 hoof。这个题可以稍微学一下哦 ，hoof 复数有两种，你可以加 s， 但是也可以用 vs， 也可以去 f 加 vs， 这个两个拼法都可以哦，稍微知道一下，也可以去 f 加 vs， 哦，稍微知道一下。当你讲 paw， paw 不一样啊，哦 ，paw 是讲爪子啊，哦，这差非常多。paw， 哦，比较一下 ，paw 讲爪子 ，hoof 讲是蹄的意思。哦，稍微知道一下，往下看吧。哦，你讲 peep 可以稍微学一下。哦，你讲 peep someone 就是 to annoy someone， 去惹恼某人的意思，对不对？哦，我今天讲故意惹恼某人，可以讲故意的话是 bait 嘛 ，b a i t 嘛。哦，复习一下 ，peep 可以讲说去 annoy someone 的意思。哦，看一下这个例句吧。最令他生气的是，他不把他放在心上。哦，最令这个女生生气的是，好吧 ？What peeved her most was his thoughtless， yeah， thoughtlessness， 对，你再照照一下。哦，令我恼火的是，他连电话都没打。哦 ，It pains me that she didn't bother to phone， 哦，对不对？你讲可以照学一下。哦，你讲这种事情嘛，让你搞得非常热闹，可以照学一下。今天 phone 当动词哦，哦，你讲 make a phone call， 你可以直接讲 phone 就好了，就讲打电话的意思。往下看吧，哦，你讲说这个帮助记忆的一个诗歌，或是你讲说一个助记符号，助记顺口溜可以稍微学一下，这个单字可以稍微学一下。mnemonic， 哦 ，mnemonic， 这个单字比较麻烦在这边。我们讲说这边的这个 n 不发音，你讲说要稍微知道一下，哦，比较麻烦在这边。我应该讲前面这个 n 不发音啊，所以你看再听一下这个读音。mnemonic，n 是 n 哦，哦，是这个不发音啊，前面这个 n 不发音，哦，后面这个才发音。mnemonic， 我，哦，可以稍微学一下。mnemonic， 可以。Something such as a very short poem or a special word used to help a person remember something， 对不对？你讲这种一个短小的诗句啊，或是一个字，去帮助一个人去记一些重要的一个这个重点，可以稍微学一下。哦，可以稍微学一下。哦，你讲这种让你不会混淆，对，有这样的一个所谓顺口溜可以稍微学啊。哦，你讲叫这个 mnemonic， 然后记得是前面 n 不发音啊。哦 ，mnemonic， 哦，不是要麻烦一点。哦，稍微知道一下 mnemonic， 来看例句，这个谱线上音符为 E G B G F， 哦，用这个助记句子是 Every good boy deserves fun， OK， 可以稍微学一下，来，你讲这个可以稍微学一下，哦，The musical notes on the lines go E G B D F， use the mnemonic， Every good boy deserves fun， 哦，可以稍微学一下这说法，好。往下看吧，哦，现在大家可以上学啊，讲说叫这个所谓的这个一种小咸鱼啦，好不好？这种小咸鱼叫所谓这个单字我不知道怎么读，欸，哦，大家看一下，哦，你讲 a small fish with a strong salty taste， 哦，所以你讲这种鱼啊，吃起来你讲是非常咸的，哦，可以稍微知道一下，味道非常重的，哦，看怎么读啊，这个鱼怎么读，哦，这个字看怎么读，哦，这个字要读蹄啦，哦，蹄鱼，哦，直接读蹄就好，蹄鱼，哦，稍微知道一下。好，所以你可以稍微学一下这单词 ，anchovy，anchovy，OK，okay， 你讲 anchovy， 当然讲，如果是复数，就把 y 去掉加 ies 嘛 ，anchovies，OK，okay， 知道就好了 ，anchovy， 提鱼，哦，稍微知道一下，在披萨上放些提鱼，哦，你讲这种当做点缀 ，decorate the top of the pizza with， 这个怎么读啊？再一次，你讲说 anchovies，OK，okay， 或是你讲 strips of anchovy， 稍微知道一下 ，anchovy。Anchovy 可以当可数名词，可不可数名词啊？看情况，好不好？可数跟不可数都可以。OK， 稍微知道一下。你讲把它视为一条一条可数，你把它视为说就是一般那种食物的时候，我们通常把它视为不可数名词来使用。你讲像鸡也是一样 ，chicken。如果你讲 chicken， 你讲说一只鸡可数啊，但是如果你要讲鸡肉的时候，通常就不可数啊，同样概念嘛，对不对？哦，稍微知道一下。Anchovy 可以稍微学一下，其余的意思。往下看吧，哦。教学这个单字，你讲说叫做这个一心一意哦，集齐的意思，可以稍微学啊。With every fiber of your being， 哦，可以稍微学啊。说你讲你这个一生里面，你讲你这样的一个这个身体里面，你所有这种所谓纤维，对你讲那种肌肉纤维、肌脂纤维，你讲所有东西都把它投入进去，就是非常集齐的、非常一心一意的意思，可以稍微学啊。你讲 do something with every fiber of your being means you want or believe something with very Yeah， 你讲 that means you want or believe it very much 嘛，就是非常想要的意思啊，可以稍微学一下。
If you want to believe something with every fiber of your being, you want to believe it very much， 对不对？极度相信他。看下例句，他一心想在赛跑中获胜。She wanted to win the race with every fiber of her being， 对，可以稍微学下这篇，很重要哦，稍微知道一下。往下看吧，哦，想要学这篇讲叫这个化脓的意思，哦，可以稍微学下这单词，比较难一点，但是也蛮重要的。Suppurate， S-U-P-P-U-R-A-T， suppurate of an injury, etc. to form or give out a thick yellow liquid because of infection， 对不对？通常因为感染，所以产这种黄脓液体嘛，讲 separate， 形成这种脓，可以稍微学下 separate， 不及物动词嘛，正在化脓这个疮 ，a separating sore， 或是你讲这样的伤口 ，a separating wound， 对不对？可以稍微学下这单字。好，来讲说这单字应该还有名词的变化型。好，你讲应该就是看是这样改啊，哦，稍微确认一下。哦，你讲这单字目前还没有被纳入这个剑桥字典哦，你讲，但是应该有这种字啊。哦，你讲 separation 哦，稍微知道一下 separate， 你讲动词嘛，哦，不及物，化脓这样过程应该可能有这个单字啊。哦 ，separation， 然后稍微确认一下好了，哦，这是稍微去知道一下 separation 哦，没有说化脓，对，名词用这个单字啊，对，动词要 separate，separation 就是名词啊，哦，大家知道一下，好，往下看吧，哦。教学这个单字，哦，你讲说教就这个所谓的脓泡，对不对？你讲相关单字没？可以稍啊，哦，你讲脓泡名词怎么说 ？Pustule，Pustule， OK， a small raised area on the skin that contains pus， 对不对？所以你讲 pus 是讲这样液体 ，pus 本身讲这样液体，但是你要讲那样一个皮肤肿起来那个区域，你可以这么讲，哦 ，pustule，pus 跟 pustule 不一样，哦 ，pus 是讲说就是里面那个黄色液体，那叫 pus， 但如果你讲说是那样。皮肤那个一块那个区域可以这样讲哦 ，pustule 稍知道一下哦 ，pustule 稍知道一下哦，跟 pus 不一样哦，比较一下，往下看吧哦，你讲 sordid 就可以讲说是非常不道德的意思，其实 sordid 本来意思可以讲说是非常肮脏跟邋遢的意思，你讲 sordid 就是非常 sloppy 一样的意思，非常 sloppy s l o p p y， 那 sordid 本身也讲就是说不道德哦，不诚实，非常卑鄙的意思啊 ，morally wrong。And shocking， 是不是？哈、哦，稍微知道一下。哦，你讲就像我昨天讲这说啊，你讲一个人非常的这个，你讲 immoral 嘛，对不对？没有道德嘛，对 ，immoral 是不是？好、哦，可以稍微学一下。那今天讲这个是描述事情的话，应该是 immoral 不道德的。来看下例句，他告诉我他有外遇，但没有告诉我其中龌龊细节。He told me he had an affair, but he spared me the sordid details。对，可以稍微学一下，哦，蛮重要的。往下看吧。哦，下学案自己讲叫这个所谓的。Underbelly 可以稍微学一下，你讲最薄弱部分，这个最这个所谓的弱点的地方可以稍微学啊。Underbelly，the weakest or most unpleasant part of something。你讲不管是最弱还是讲，就是说可能最让大家不能够接受一个部分。Underbelly， 一部揭露现代都市丑恶阴暗面电影。A film exposing the sordid， 你看这单词一起把它连在一起 ，the sordid underbelly of modern urban society， 对不对？刚才讲 sordid 可以讲非常不道德嘛，这样非常不道德、非常糟糕的这样一个部分，对不对 ？sordid underbelly 可以去做这样的修饰啊。好，来看这第二个例句，小企业是经济中最软弱环节，他们需要这个政府尽可能多的这个资源。Small businesses are the soft underbelly of the economy。And they need as much government support as possible. 我可以稍微举一下，对，你可以再搭配一个形容词叫 soft， 非常柔软，对，这样所谓 weakest part， 对，那种非常软弱一个这个部分嘛，可以稍微举一下 underbelly。往下看吧。哦，接下来学他自己讲叫这个 treatise， 可以稍微举一下，蛮重要的。Treatise， 你讲专题论文，专注的意思。A formal piece of writing that considers and examines a particular subject。哦、所以你讲这种就是专门跟一个这个主题有关的一个论文，这种专题论文嘛，可以稍微学叫 treatise， 看下例句吧、哦、一册六卷这个商标法专著 a six volume treatise on trademark law， 对不对？可以稍微学一下 treatise on something、哦、讲说关于什么样的一个这个主题的这样的论文，对不对？ a treatise on something， 来比较一下 thesis， 你讲这种论文都会想到这种单字嘛 thesis、哦、T-H-E-S-I-S 比较一下、啊、thesis你讲 a long piece of writing on a particular subject, especially one that is done for a higher college or university degree、哦、所以 thesis 通常讲是那种很长篇的论文、哦、你讲通常是那种大学啊研究所会做的那种、哦、
但如果假如说你只是讲 treatise， 可能就像讲高中那种小论文、那种专题论文，就是没有特别说很长的一篇那种叫 treatise， 比较一下 thesis， 你讲是比较长篇大论的那种论文，也是专题没有错，但是通常讲是非常长的一个论文，你会讲那个叫做 thesis、哦、但如果假如说 treatise 的话，它比较就是讲这样的一个写作内容，哎，没有这样讲说是那种很多，讲像高中小论文那样，就会讲叫 treatise， 哦 ，T R E A T I S E， 稍知道一下。再比较一个单词 ，dissertation， 哦，这种单词要稍比较一下，哦，可以稍微知道一下 dissertation。你讲这单词也可以讲论文的意思啊，如果你讲那种这个专题论文、学位论文，来比较一下。A long piece of writing on a particular subject, especially one that is done in order to receive a degree at college or university， yeah。所以讲 dissertation 通常讲是毕业论文，好、哦，稍微知道一下，所以你知道差别了哈、哦。如果讲 thesis， 只是讲说就是你在大学在研究所写的论文，但是这也是拿来去跟毕业门槛有关系的。但如果假如说 dissertation， 通常是拿来毕业用的，你要毕业就是要写出这样论文，这样论文叫 dissertation， 好、哦，稍微知道这个部分哦，好、哦，蛮重要的，好、哦，可以稍微学下这个部分这个重点，好不好？那你讲这两个都非常严肃嘛 ，dissertation 跟 thesis 远比 treatise 还要更严肃啊，对不对 ？treatise 就讲就是一篇文章而已、啊，你这样写作内容没有讲是要特别长啊，对不对？你讲这样一个文章可能也大概四五页而已，对不对？可以叫所谓 treatise， 但通常讲 dissertation 或讲 thesis 可能都是一本书的内容啊，哦，这都是非常严格的，就你讲是比较重的，比较繁重的、啊。往下看吧，哦，教学单词你讲叫使人困惑可以稍学啊 ，bemuse someone 可以稍学一下。Bemuse， 你讲 to slightly confuse someone 哦，使某人稍微感到困惑，可以叫 bemuse someone 哦。你讲这种所谓困惑很多的说法，对不对？哦，你讲 confuse 之外，你可以讲这个 puzzle， 可以讲 bewilder， 对不对？你可以讲说是这个 flummox 哦，这单词可能大家比较不知道 ，f l u m n o x 哦，这单词可以讲说使某人非常困惑的意思哦，使困惑不知所措哦。你讲 flummox 比较难一点，这种单词都比较难。你讲，但是他标榜我们正式啊，还不正式、啊，没办法。好，我们讲这种困惑的单字，大家可能也知道 baffle， 哦，可以稍微学啊 ，b a f f l e， 嗯，你讲，所以是讲人非常困惑跟迷惘的意思，要非常困惑。好，你讲说 baffle someone， 对不对？也是这样的意思啊，哦，稍微去找一下。你讲这种说法，哦，其实都有相关同义词啊，哦，稍微学一下。哦，这稍微补充这两个，还有其他说法哦。如果大家有这个兴趣的话，可以去 Google 查一下同义词嘛 ，bemuse，OK，、okay， 看一下例句。他的回答让我们所有人都困惑不已。Her answer bemused us all。哦，稍知道一下，往下看吧。哦，现在叫学 overmuch、哦。我们讲这个很多跟非常的意思，叫 overmuch。哦，这种单词可以稍知道一下。你讲 very much， 你可以用这种单词哦 ，overmuch、哦。我第一次听过这种说法。overmuch。通常是用在这个否定句中。哎，我看这个重音不一样。好、哦，看下这个音标。哦，终于要摆第二个音节了。哦，第三个音节哦。Overmuch， 稍微知道一下 ，overmuch 哦，所以要更正一下，它重要摆在第最后一个音节哦，第三个音节，你讲 overmuch 哦，你讲通常是用在否定句中，看看怎么用。好在他死前没受太多的这个罪哦 ，at least he didn't suffer overmuch before he died， 对不对？哦，起码可以这样想，对不对？没错啊，对，现在那种死前讲说是非常顺的，没有那么痛苦，对不对？这是好事啊，对不对？哦，我对哈尔没有太多信心。I don't have overmuch confidence in hell， 对，可以稍微学 overmuch， 对，非常多的意思。通常讲是在否定句中讲，就没有那么多的意思啊，好不好？通常是在否定句中，稍微知道一下，这种概念 overmuch 通常是用在否定句中的哦，稍微知道就讲没有太多什么哦，通常这样用。往下看吧，哦，教学单词讲叫这个所谓的这个橄球场哦，你讲说这个橄榄球场，我、哦、可以稍微学一下 gridiron。哦，你讲 gridiron， 哦，你讲这个标有平行线这种橄榄球球场 ，a field painted with lines for American football， 对不对？可以稍微学一下，哦，看下这个音标，哦，没有错，你讲要这样读 gridiron， 哦 ，gridiron， 我、哦、照一下 ，OK， 好，往下看吧，哦，这没那么重要，现在大家要学到 grate， 哦 ，grat， 你讲就壁炉上这种金属炉架的意思啊，哦，你讲这个，你讲这怎么读啊？哎，这个字很奇怪、啊、哦。来，可以稍微去知道一下，学一下，学一下哦，这个一定不吃亏。来，稍微去知道一下，你讲说这个字可以看一下，你讲这个要单独看字啊，哦，它可能没有这样词组哦，稍微知道一下，这个字，哎，你讲要读 B 啦哦，来，稍微知道一下，上面一个足部，然后中间是一个田，然后下面讲就鼻子那个部分，你讲那个鼻子最底下那个部首，稍微知道一下，要读 B。
哦，并讲说是平而有空隙的竹器啊，垫在锅底，以便蒸食物之用，好不好？稍微指导一下，读壁哦，这单字好特别，哦，可以稍微看一下，好吧？把它放大一下，你讲这个字可以稍微指导一下，哦，这个还蛮重要的哦，这个可以稍微指导一下，哦，可以稍微学下这个字的这个写法，哦，好，往下说吧。接要学单词，你讲叫这 quip 哦 ，quip 可以讲俏皮话的意思。那讲 quip 可以当动词，你讲就是去 make a quip 哦，稍微指导一下，也可以当动词，稍微看怎么用。你讲这个用法 ，When asked why he seemed to be so relaxed, Mr. McCarthy quipped, "It's the drugs," 对不对？哈、哦，所以你讲这个，当然这个 Mr. McCarthy 哈、哦，这个人啊，你讲他被问说这个就是为什么要看得那么放松的时候，他讲说怎么样？因为他有吃药啊，对不对？好啦，可以稍微学一下，来看这第二个例句 ，Everyone wants to be Cary Grant。Even I want to be Cary Grant. Grant once quipped. 哦，你讲这就是俏皮话了，对不对啊？所以讲自己本身就自己嘛，对不对？所以他想要也让自己变自己嘛，对不对？哦，这个根本就好笑的这种说法，对不对？哦 ，quipped， 哦，说出俏皮话的意思。哦，不及物动词用法，可以稍微学一下。quip 可以当动词，往下看吧。哦，也讲说 capture， 可以稍微学一下。captor， 好，讲 c a p t o r， 好，这是 o r， captor 就是讲说劫持者、捕获者，哦，这个捉拿者嘛，对不对？ capture， 你讲说这个 c a p t u r e 啊，去捉拿的意思，你讲这样一个人可以稍微学啊， capture， a person who has captured a person or animal and refuses to release them， 对不对？通常讲是你讲说拒绝要把它给放生嘛，对，这样一个捕获捉拿者要 captor， 好，可以稍微学一下，你讲 c a p t o r， 而且是 o r。往下看吧，哦 ，scrimmage， 你讲这个所谓的美式橄榄球的教学比赛，哦，可以稍学啊。刚才讲教学，刚才讲橄榄球，讲到球场嘛，对不对？哦，你讲这个所谓的这个单字，好不好？复习一下，哦，你讲说这要怎么读啊？哦，你讲说这个 gridiron， 对，再来一次，哦 ，gridiron， 哦，比较难一点，这种橄榄球场可以稍学啊 ，gridiron， 来稍学啊这单字。你讲这个美式橄榄球教学比赛。这个队内分组比赛有这种单字 scrimmage， scrimmage， a practice game of American football, baseball, football, etc. 哦 basketball, football, etc. 所以你不要讲说是美式橄榄球啊，你讲那种足球啊，或者要讲说你讲这个所谓的篮球之类哦，这种所谓教学比赛可以稍微学 scrimmage 哦。所以看下例句吧，他们在球场上为球员打了一场分组比赛。They play a scrimmage for fans at the practice field. 哦，稍知道 scrimmage 可以当动词哎。哦，你讲就参加这样一个教学比赛的意思。来，你讲去进行在这个里面的活动。看下例句，他参加了这个北卡罗来纳篮球队的这个教学赛。He scrimmaged with the North Carolina basketball team. 对不对？可以稍微学一下。哦，你讲跟谁一起参加？对不对 ？Scrimmage 不及物动词，如果当动词不及物，稍微知道一下。就讲参加这样活动嘛，所以不及物动词。哦，稍微知道一下。你讲 If you scrimmage, let me attend a scrimmage. 对，就 attend a scrimmage. Let me you partake in a scrimmage. 对 ，take part in a scrimmage 一样的意思啊。你可以当用 scrimmage 当动词来使用，这样参加这样橄榄球教学比赛，可以稍微学下这说法。哦，来稍微去看一下几个相关词的变化哦，可以稍微去学一下 scrim 这单字，可以稍微学 scrim 哦。你讲 scrim 这单字，我看一下，你讲它可能比较没有相关的说法哦，比较是一个 cloth 一种布料哦，没那么重要。那可以稍微知道什么叫 scrimmage vest 哦。你讲这个体育比赛中穿背心可以稍微学，叫 scrimmage vest。scrimmage vest 哦，可以把它讲 pinny 哦 ，pinny 这种讲法哦，稍微知道就好。那种比赛。体育比赛穿背心可以叫 scrimmage vest， 往下看吧。哦，接着学完之前讲叫 heel， 讲当动词很重要。橄榄球运动中，这种所谓用脚跟往回传球的意思，和、哦、往回传球。In rugby, to heel the ball is to kick it backwards with a heel， 对不对？你讲用这个脚跟去把球往后踢，可以这么讲。哦 ，to heel a ball， 哦，稍微知道一下。橄榄球运动中，哦，讲这种所谓来回传球，哦，这种单词动词用法，哦。可以稍微知道一下，用脚跟往回传球的意思啊，哦 ，to heel the ball， 往下看吧，哦，所以你看这种单词，对不对？你就知道啊，哦，这种橄榄球相关的重要名词嘛，我、哦、已经学三个了，哦，你稍微知道一下，橄榄球场，对不对？再来一次，哦 ，gridiron， 对不对？稍微复习一下，哦，你讲这单词，稍微复习一下，哦，你讲说 grid， 哦，你讲 iron 嘛，对 ，gridiron， 哦 ，gridiron， 哦，稍微复习一下，那你讲说这个教学比赛叫 scrimmage， scrimmage。M-M-H-E 嘛 ，A C R I M N H E，
那如果假如说是这个橄榄球比赛中往回传球，可以叫 heel the ball， 哦 ，heel 当动词来使用。往下看 ，prim，P-R-I-M， 可以稍微学一下。prim 讲就一板一眼的，非常拘谨、非常古板的意思。Very formal and correct in behavior and easily shocked by anything rude、哦。所以讲就是说那种看起来就是太着重那种细节，太着重于规则，对不对？一旦一些事情讲不符合规则，就开始整个吓一跳，叫 prim， 一板一眼，可以稍微学一下叫 prim。他太循规蹈矩了，讲滴酒不沾。She's much too prim and proper to drink pints of water、哦。可以稍微学一下 prim and proper。proper 除了讲非常适合之外，他其实可以讲就是说非常呆板的意思、哦、讲非常这种所谓的这个看一下、哦、可以讲非常规矩的，看到没？讲非常合乎体统、非常规矩的意思、哦、稍微知道一下。Showing standards of behavior that are socially and morally acceptable， 对不对 ？Proper 除了讲合适之外，也可以讲就非常规矩的意思啊。哦，所以你可以这么讲 ，prim and proper。哦，你讲就非常一板一眼的啦。哦，你讲那种非常拘谨，你讲非常遵守这种规则规章的 ，prim and proper。哦，这种词组可以稍微背起来，很重要。prim and proper。哦，这样的说法可以稍微学一下。那种一板一眼，就小字单词 ，pedantic。哦，你讲 pedantic， 我小字单词，哦 ，pedantic。你讲那种非常这个书呆子气、非常迂腐的哦，你讲太注重于这种所谓的这个正式的规则啊，你讲那种很细节的部分嘛，对不对？哦，你讲太过于这种就是呆板的，对 ，pedantic 类似的说法哦，找一下好，哦、你讲上网找一下这个单字的，你讲说相关的那种同义词，好不好？哦，这种要找的话，直接找 Cambridge，OK、okay ，看一下，好、哦，你讲拘谨。哦，这种受约束的哦，你讲非常 prim， 对不对？可以这么讲哦，稍微学一下。你讲非常 prissy， 然后你讲非常拘谨的，非常刻板的哦 ，prissy，P-R-I-S-S-Y，prissy， 通常讲穿衣风格啊、行为之类的哦，叫 prissy， 稍微知道一下。哦、你讲那种所谓这个非常拘谨的、非常保守的，就这种说法 ，straight-laced，straight-laced， 哦，这种是讲性问题上。对，不同方面那种不同单字啊，哦，但都讲说非常这个拘谨、非常古板的意思啊。Straight list 也可以稍微取一下啊，还有什么单字哎？啊，稍微看一下好了。你讲说这种非常 starchy， 对不对？你讲非常多淀粉之外 ，starchy 可以讲就非常刻板跟拘谨的意思哦，稍微知道一下 starchy 也有这样的意思哦，非常拘谨跟这个刻板的意思啊。再往前看，其实有个单字也是 inhibited 哦，受到这个拘束跟约束，可以讲就是说是非常拘谨的意思啊。那我再换个词面去查好了，好不好？来换成这个词面，你讲说古板的，看一下哦，这个一样，找这个同样字典。古板的话 ，stuffy 哦 ，stuffy 的话，我看一下哦 ，starchy 的哦 ，stuffy 我看一下，你讲说 stuffy 可以讲非常古板的哦，非常保守的意思 ，stuffy，S-T-U-F-F-Y。哦，你讲非常 old fashion， 非常 formal， 非常 boring 嘛，对不对 ？Stodgy 也是啊 ，S-T-O-D-G-Y。哦，稍知道一下。Stodgy。哦 ，Stodgy， 对不对？你看，其实跟 starchy 非常像。你讲 Stodgy 跟 starchy 非常像，因为 starchy 可以讲就是说非常多淀粉，也可以讲非常古板的意思。Stodgy 也是，可以讲很多淀粉，也可以讲就是说非常古板、非常枯燥乏味的意思，叫 Stodgy。哦，稍知道这个说法 ，OK。哦，所以你看，真的很多说法，真的。哦，你讲这种所谓这个非常古板，对不对？当然讲这种古板的时候，可能讲就非常 boring， 非常无聊，对不对？所以跟这个 boring 讲，变成是有那种类似同义词的相关的说法，对不对？当然讲说无聊的这个相关的英文形容词说啊，更多同义词嘛，对不对？所以你看，真的讲不完了、啊，哦，大家看看就好了 ，OK。那也可以稍微最后讲这个单词叫 state，S-T-E-I-D。State 也是你讲非常一本正经的、啊，非常古板，好不好 ？State，S-T-A-I-D， 可以稍微学一下。好，往下看吧，哦。所以你要记得这种词组 prim and proper， 起码是要记起来哦。prim and proper， 一定要会这种用法，好、哦，稍微去知道一下。往下看吧，哦，只要喜欢自己讲叫 orderly， 你讲 orderly， 你讲 order 可以讲说秩序的意思，所以这些 ly 变形容词就是讲说非常井然有序的意思，非常整齐，非常 organized， 对，你讲就这个单字啊 ，organized， 对。Well arranged， 对不对？这种同义词会 well arranged， organized， 对不对？你讲非常井然有序嘛，对不对 ？Orderly， 好，所以看这个例句，好，你讲他把这个信整理成整齐的三叠 ，She put the letters in three orderly piles， 好，排好队 ，form an orderly queue， 哦，你讲这样事情讲就是我们在每次讲 line，L-I-N-E 啊，哦，只是英式问这个单词叫 queue， 稍微知道一下。
Q。哦，每次你讲 line 就好哦，每因为英式用这单词 Q E U E 哦。哦，来往下看最后一个例句，你讲说乘客被要求起来有序的离开飞机。The passengers were asked to leave the plane in an orderly fashion， 对不对？这种 fashion 讲说是什么样的意思？你讲就是说这种所谓的方法哦，这样的一个风格叫 fashion 哦，这样的 way 嘛哦，你讲 way 嘛，这样一个方法，对不对？要这样的一个做事情的方法哦，稍知道这说 fashion， OK， 往下看吧。哦，其实稍微提一下 orderly 还有其他意思，也可以稍微补充一下哦。当名词有其他比较，你讲根本没有太多相关的意思啊，可以讲就医院这种护工跟勤务员。哦，可以稍许一下，你讲那医院里面就是哦，你讲说通常是没有这个所谓特定训练的哦，你讲可能就只是帮忙去提重物啊，哦，你讲帮忙这个护士之类的，对不对？没有这种特别专业技能，可能就在医院里面帮忙打扫，帮忙这种哦，你讲这种你讲搬重物之类的，对不对？你讲那种一般那种所谓的勤务员可以稍许啊，你讲叫 orderly 哦，这样的意思哦，医院里面这种勤务员可以讲勤务兵啊，哦，稍许一下。哦，你讲这种所谓军官的这个仆人嘛，对不对？这个所谓侍众，对不对 ？Orderly 又这样的意思。哦，当名词有这样两个意思在，可以稍微学一下。来，这单词要学叫 free for all。好 ，free for all 就讲说不受控制的场面哦，人人均可为所欲为这个情形，自由放任。哦，名词的单词。哦，这种所谓这个 free for all。free for all。A violent situation or argument that allow people to join in， 对不对？所以你讲那种非常这个暴力的一个这个状况跟处境，或是这样的一个这个争吵，对不对？大家很多人都投在这个情中。篮球场上这个打斗很快就要变要失控哦。The fight on the basketball court turned into a free for all， 哦，可以稍许一下，对不对？哦，你讲这种完完全全没有控制嘛，对不对？哦，你讲 you unleash your anger， 对不对？哦，你讲说把你这个。这个愤怒把它给解开来，对 ，unleash 哦，你讲像讲 relax 哦，你讲像讲 release 啊，哦，你讲 I L E S E 嘛 ，unleash 对不对？你讲突然释放跟爆发嘛，对不对 ？unleash 对不对 ？unleash your anger 对不对 ？U N L E S H 嘛，对不对？你讲 leash 可以讲就是说把那个系带绑在狗身上，你讲让狗能够就是在固定范围内活动，那个叫 leash 嘛。所以你讲有这样衍生出来的意思 ，unleash 就是讲释放的意思，释放你这样一个这个。愤怒可以这么讲 ，unleash your anger， 对不对？很像讲 release，I L E S E 嘛，哦，可以稍微补充这个单词。好，往下看吧。只要喜欢自己讲，叫 uncontested， 好、哦，稍微知道一下。Used to describe a decision or result which nobody opposes or disagrees with， 哦，所以你讲就是说一个这个决定啊，这个结果是没有任何人去反对或是你讲说不支持的。你讲说不同意的可以稍微学啊，叫 uncontested。uncontested。稍微知道一下，所以先看这个单字哦 ，contest， 好吧？你看这个单字哦，通常讲说你当名词，你都要读 contest 嘛，你讲那种所谓演唱会啊，你讲说这种合奏会啊，对不对？叫 contest。你可以讲比赛嘛，对不对？哦，稍微知道一下，这种争夺，对不对？你讲说应该刚才讲那个单字，哦，稍微注意一下吧，我稍微去知道一下啊、哦，这个因为我可能搞混了。因为我这边看到你讲说那种所谓演唱会 concert 哦，看我真的混在一起是 concert 哦 ，C O N C E R T 啊，不是 contest，sorry，OK、okay? concert 才是演唱会哦 ，contest 是讲说竞赛跟竞争跟争夺的意思，叫 contest。当动词读 contest， 你讲驳斥去质疑的意思啊，所以你讲说这种 uncontested 没有人去驳斥，没有人去质疑，就讲说大家都同意的意思啊，对，这样就好记啊。哦，你讲说 uncontested， 来看下例句吧。哦、所以讲 the scope of the problem is uncontested、哦、所以讲这个问题的这个部分的尺度啊，好不好？讲是没有任何人去反驳他的，好不好？来看这个例句 ，The waiting line for an uncontested divorce will be reduced from 2 years to 1、哦、所以讲就是说这种没有经过这个大家讲反对的这种所谓离婚呐、啊哦，既然感觉都默认，对不对？所以讲这种等待的时间呐、啊，可以从2年减到1年，好不好？看这个最后一个例句了。Her claim for her cost plus 200 euro in damages was uncontested. Yeah, 所以讲就是说他这个讲说他声称啊，哦，他花费你讲说是在这个欧元上超过200欧元哦，你讲说这种损失在这个方面上哦，你讲其实是大家都没有去反对的，但我讲可能就是真实的，好不好？这你讲这事情是对的，对不对？啊、哦，可以这么说，你讲 uncontested。可以稍微知道一下，
往下看吧，我们讲 man 要回 man， 当动词可以讲为某个这个组织啊，哦，为什么样一个事情去配备人手的意思。To man something such as a machine or vehicle is to be present in order to operate， 对不对啊？所以讲就是说有这个人手在那边，对不对？讲去操控，对不对？操控一个机器啊，哦，你讲操控一个这个所谓的这个车辆之类，哦，电话每天20小时都有人在值班哦。The phones are manned 24 hours a day， 那么厉害啊，哦！来看这第一个例句，设置的路障以阻挡政府军的前进，并且整夜有人看守。Barricades were erected against the advancing government troops, and they were manned throughout the night。哦，派人看着抽水机啊 ，man the pumps， 对不对？可以这么讲啊，哦。但是有单词可以稍微学一下，这项可以稍微学一下。Overman， 对不对？讲就太多人看守，对不对 ？Overman。Overman。这种人浮于事的人过多，可以稍微学啊，叫 Overman。Overman。很像单词啊 ，Overstaffed， 好不好？稍微知道一下，一样的意思。Overstaffed， 哦，你讲把改 S T A F F E D 也是啊，哦，讲就太多人手在那边了，好，哦，可以稍微学啊。你讲 Overman， Overstaffed， 来稍微补充这个说法。啊，你可以稍微学一下。好，如果假如说相反叫什么 ，undermanned， 哦，稍微知道一下。你讲人员不足的 ，understaffed， 对不对？一样的意思啊，稍微知道一下。哦，所以这个可以把它替换成 staff。那你稍微知道一下 ，unmanned， 你讲就是说无人的意思啊。哦，你讲说没有人去这个进行操纵，叫 unmanned。unmanned。OK， 可以稍微学一下相关的单字。往下看吧。哦，你讲 scoreless， 可以稍微学一下，没有进球，或讲没有得分的意思啊，没有分数，你讲就是没有进球，没有得分的意思啊。scoreless， 哦，稍微知道一下。Scoreless. In a scoreless game, no goals or points are scored. 对不对？你讲没有任何这个所谓球门啊，没有这个点获得到，对不对？稍微知道一下。今天 score 当动词，你讲说 score a goal, score a point， 你讲就是去射门得分，或者要讲说你是去得到这样的点数跟分数，可以稍微学的说法。好 ，score 白就可以当动词，就是取得跟获得的意思。来看这个例句，在上半场0-0平手之后，联队最终以2-0获胜。After a scoreless first half, United went on to win 2-0， 对不对？好，看这第二做个例句，0-0的平局 ，a scoreless draw， 对不对？可以稍微学一下 draw 哦，当名词也可以讲这样一个 tie， 是不是 tie 嘛？好，看一下哦，看看这个名词的意思。哦，真太多东西了，来，你讲说这个 draw 没错，可以讲平局，只是比较是英式的说法啊，稍微知道比较是英式的说法。往下看吧，哦，教学生自己讲叫 jubilation， 稍微知道一下。jubilation 通常讲是因为成功，或是因为这个你讲感到这种所谓欢欣跟喜气一样，叫 jubilation。A feeling of great happiness, especially because of a success， 哦，对不对？哦，成功讲非常喜气一样，可以叫 jubilation， 哦，稍微这种感受不可数。来，这个球队攻入制胜一球时，人群一片欢腾。There was jubilation in the crowd as the winning goal was scored， 对不对？我刚才讲的是 score 嘛，对不对？哦，你讲这个 score a goal， 你看这个又是相关的说法，哦，蛮重要。jubilation 这种你讲非常高兴，对不对？可以稍微学下形容词，哦 ，jubilant。jubilant。哦 ，jubilant， 哦，你讲感到非常欢欣跟喜气洋洋的，针对什么事情感到非常欢欣跟喜气洋洋？我也讲说 be jubilant at something， 或是 about something， 或是 over something 都可以。哦 ，at 跟 over 比较稍微注意一下 ，about 比较还好。跟你讲，关于什么事情嘛 ，about 应该是比较好用的说法哦，应该是比较通用的说法。OK，be jubilant at something，be jubilant over something 是比较注意的这个用法。好，稍微强调一下，哦，你加这种单字，啊，哦，这单字没有关系的。哦，你讲说叫这个 jubilee 是讲说一个周年纪念的，啊，哦，知道一下，那种周年纪念改起来是会让你非常高兴的。Jubilee 哦，知道这种单字没那么重要，起码要知道 jubilation 跟 jubilant 这两个单字啊，名词跟形容词要会。往下看吧，哦 ，try something out 可以稍微学一下啊。你讲 try 这单字要先看，好，啊，先看 try 这个单字。哦 ，trot 本身啊，就可以讲说是这个慢跑跟小跑的意思，也可以讲就是说一个人快步走哦，也可以讲就是说连珠发炮似的说，匆匆的说，匆匆的做的意思，对不对？所以讲 try something out 就是讲说你反复去提起一件事情的意思啊，哦，动不动就说出来，一直反复说老一套的东西啊，哦，可以稍微学 try something out， 看例句吧。哦，每次我想与你讨论这件事的时候，你总是重复那一套说辞。You try out that argument whenever I try to discuss this with you， 对不对？哦，可以稍微学一下。
哦，这应该好了哦。你讲 throw out the same old excuses， 对，把这个古老，你讲这种同样这种所谓的这个借口反复说出来，对不对？可以烧出来 ，throw out the same old excuses， 对不对？来，这种 same old， 对不对？你讲同样，而且非常古老，对不对？你讲你就那种非常这个感到那种很烂掉，对不对？来，那如果讲 throw somebody out 呢？好，稍微知道一下不一样的意思。你讲说让某人代表自己出面，把某人给抬出来的意思。好，稍微知道一下。好，你讲说 to send someone to represent or defend your idea or opinion in public in a boring and familiar way。啊，所以稍微知道一下发言人嘛，对不对？你讲发言人被推出来面对新闻界嘛之类的。哦，把这些你非常信赖的人把你推出来，每次都推他们出来，对不对？专门只推他们出来，对不对 ？Trust somebody out。哦，可以稍微学，还是负面的嘛，对不对？感觉你是搞那种 click。那个小圈子嘛，对不对？可以补充一下哦。你讲这是负面的，稍微知道一下 ，click 哦，可以稍微学一下 ，click。你讲那种小圈子跟派系嘛，对不对？你那个小团体啊，对不对？是负面嘛，对不对？你讲搞那种小团体，每一次你讲说要去跟其他人辩论，你就把这几个你特别要信任的人把他拉出来去跟他们辩护，对不对？你讲 try this person out， 对不对？哦，你讲 try those people out 嘛，对不对？你讲可以这么说吧，哦 ，click， 那样派系跟小圈子啊、哦，蛮重要的。往下看吧。好、哦，我今天喜欢自己讲叫这个所谓的 scrapbooking， 可以稍微学一下。scrapbook 本身就可以讲说是你讲剪贴簿的意思，所以你做这样的活动、这样的事情可以稍微学一下。scrapbooking、哦。好，想要读 scrap 哦，你讲因为它没有那个 e 啊，对，所以是 scrap 哦，是 adding 哦，要更正一下。scrapbooking 哦 ，the activity of creating scrapbooks， especially very detailed beautiful ones， 对，通常是非常漂亮的。儿子出生后。他对剪贴簿产生兴趣，开始逐月记录儿子的生活。She discovered scrapbooking after her son was born, and she began chronicling her life month by month. 对，可以稍微学一下 chronicling， 对不对？好、哦，大家会讲到相关单词，今天稍微讲一下。你讲那种编年史，你讲那种所谓这个大事记，对不对？叫 chronicle。chronicle。对，你讲 c h r o n i c l e， 但是 chronicle 本身也当动词，就是讲说去记述跟记载的意思，叫 chronicle something。可以稍微知道一下。动词跟名词都可以，稍微注意一下这个单词，好、哦，大家会讲到相关的单词啊，来稍微去照一下，你讲这个一个大厦一个宏伟建筑，我、哦、通常讲是非常豪华非常雄伟的，有这种单词 edifice， 可以稍微学啊 ，a large building especially an impressive one， 通常讲是看起来非常让人印象深刻那种这个一个宏伟建筑，对不对？非常 magnificent， 对不对？哦，非常宏伟的，对不对？非常这个 grand， 对不对 ？G R A N D 嘛，都非常那种宏大的。你可以叫这个单字 edifice 哦 ，edifice， 看下例句吧。哦，市政厅是唯一一座存留下来这个十五世纪的宏伟建筑。The town hall is the only edifice surviving from the 15th century。哦，稍微知道一下。哦，可以讲精神大厦。什么叫精神大厦？哦，是比较抽象的说法，是讲这样一个体制啊，比喻存在已久一个体系啊。A system that has been established for a long time， 可以讲叫所谓这个 edifice。看下例句。看来整个国家的这个政治局势是个风雨飘摇、大厦将倾。It looks as if the whole political edifice of the country is about to collapse。哈，看这个，你这种长期一直存在的这个事情要倒了，对不对？哦，你不要再往下继续存在了，往下看吧。哦，教学之前讲叫这个所谓学业间竞赛，可以稍微学一下。你讲这个单字要先会，先看这个单字好不好？哦、我们把 inter 先把它删掉，先看这个单字。你讲 collegiate， 哦，单字要先会。你讲 C O L E G I T 哦，这样子要先学 collegiate 就是讲说大学的学院的。你讲 college 哦，不是 college， 对不对？你讲 C O L L E G E 嘛，你讲名词啊。如果假如说形容词这种单词，要稍微知道 collegiate 哦 ，G I T E 哦，后面把 E 去掉加 I A T， 稍微注意它这种变化型 collegiate 哦，就讲说这种学院的大学的哦叫 collegiate。所以讲 intercollegiate，inter 讲就互相的意思，讲学业间的意思哦。involving competition between different colleges， 对不对？叫 intercollegiate， 可以稍学一下。intercollegiate。你讲学业间的这个体育，或是田径，或是篮球比赛，可以这么讲 ：intercollegiate sports，intercollegiate athletics， 对不对 ？intercollegiate basketball， 哦，稍知道这说法。往下看吧，哦，你讲说 punter， 稍知道一下。Punter 就是 customer 哦，稍微知道一下，或是你讲 client 对不对？我、哦、讲这客户这样顾客 ，a customer a user of services or buy of goods 对不对？这种买方哦，这个使用者可以稍微讲就 punter。Punter 哦，稍微知道这单字 ，P U N T E 啊，看这单字的这个用法啊，许多旅馆在打折以吸引顾客
Many hotels are offering discounts in an attempt to attract punters. 或是你讲 pull in the punters， 对，把这个顾客拉进来，可以这么说。OK， punter， 哦，你讲 punter 可以讲说赌博者的意思，哦，还有这样的意思，大家知道就好了。这样 gambler， 对不对 ？gamble 啊，一样的意思，好吧，可以这么说。往下看吧，哦，只要喜欢自己讲叫 muff， 哦，你讲说 if you muff something， you mess something up， you spoil that thing， 对 ，spoil， 把它给弄糟、搞砸的意思，哦，稍微知道一下 ，to spoil an opportunity or do something badly， 对不对？你讲把一件事情弄得非常糟糕，你讲处理也非常不好，可以讲 muff something，muff， 整个剧里我只有两句台词，却还说的一团糟。I only had two lines in the whole play, and I mopped them. 哦，可以稍许一下，对不对？有这样的说法，哦，这种弄糟搞砸，对不对？哦，稍许啊 ，mop something. 哦 ，mop 也可以当名词，你讲这种所谓这个暖手桶，哦，通常是比较古代妇女使用的，哦，大家知道好了。往下看吧，哦，只要喜欢自己讲叫这个按事件发生年代去排列的顺序，我就要讲这样子，该讲 chronicle， 对不对？可以稍许啊，这种这个大事年表，刚才讲是这样一个编年史，那样一个所谓故事，可以叫所谓 chronicle， 对不对？你讲 C H R O N I C 有 E 嘛？但是如果讲 chronology， 哦，不是这个单字，来怎么读很重要。你看，你知道怎么读 chronology， 哦，看这个读音 chronology， 知道一下哦。这个年表 ，a order in which a series of events happened， or a list or explanation of these events in an order in which they happened， yeah。啊，所以你讲就是说那种描述这样的所谓的这个大事年表，可以照一下。好，你讲 chronology， 哦，照一下。我对事件发生的时间顺序不是很有把握。I'm not sure of the chronology of events。哦，稍微知道一下。来，可以照一下相关的词变化。哦，它词变化你讲说去 y 加 icl， 哦，看一下我们这相关单词，哦，要会。哦，知道怎么读啊？然后变的是 chronological， 稍微知道一下。chronological， 好 chronology， 但是如果假如说去 y 加 icl， 重要改变，好，变成是这个 chronology， 稍注意一下 ，OK， 所以你讲把日期按照早晚顺序给我 ，give me the days in chronological order， 可以这么讲，对 ，chronological order， 你讲按照这种所谓日期的顺序，可以稍微学这种说法，很重要 ，chronological order， 哦，这个要会，对不对？你讲说在排序的时候。你要排，你讲是要根据那个标题从 A 到 Z， 还是要从 Z 到 A， 对不对？是这样一个所谓的 ascending order， 还是这样一个 descending order， 对不对？哦，对不对？你讲那种所谓 ascending descending order， 还是你要这种所谓 chronological order， 对吧？这种按照日期去排序，对不对？这是蛮重要的这种说法，要会啊，好不好？稍微知道一下，往下看吧。好，哦，只要喜欢自己讲叫分贝，哦，这个单字稍微知道一下，看就好。decibel， 哦，分贝就用这个单字，哦 ，d e c i b e l， decibel。A unit for measuring the loudness of sound， 哦，这个普通割草机的产生的噪音大概是90分贝哦。The typical lawnmower makes about 90 decibels of noise， 哦，可以稍许啊，它把它当成一个量词来使用。哦，我们讲说这样多少 decibels of noise of sound of voice 之类，对不对？哦，这蛮厉害，90分贝。哦，我们讲其实基本上我小朋友的时候印象中以前有那个一个测量分贝机的一个这样的机器，哦，我要稍微查一下哈，这要怎么讲？哦，我看一下，哦，这种分贝机，哦，那种测量分贝的仪器，不知道怎么说。哦，分贝计，看一下，哦，英文怎么说？可以稍微看一下，好吧？这也可以稍微学啊。哦，你讲说基本上要直接讲说是 decibel meter， 哦，我会这样讲 decibel meter， 哦，它也不会变成一个字啊，哦，基本上还是用词组的说法 ，meter 你讲就测量器啊，对不对？哦，我看一下，哦，查剑桥，看这个相关说法，还有没有给？这个看是没给，OK。不过我上网找到这样讲哦 ，decibel meter， 哦 ，meter，m e t e r 嘛，这样一个量测的这个机器嘛，对 ，decibel meter， 哦，稍微去学一下。那你讲这个所谓分贝计叫 decibel meter， 对不对？所以我以前就是记得在那种这个街上，你讲那种分贝计，我现在吼叫的时候可以到100分贝，哦，我觉得我现在应该不行了。你讲那个小朋友那种声音是非常尖的，对不对？哦，非常厉害，哦，现在应该没办法。decibel meter 可以稍微学一下，来往下看吧。只要学这个单字，哦，你讲说叫做这个 wing back， 可以稍微学一下。你讲这个边位，通常讲足球或是橄榄球边位，可以稍微学一下。wing back， wing back， 哦，这看下就好，没那么重要。哦，你讲那种特定的那种角色嘛，哦，我觉得这大家看下就好。In football or rugby, a defender who also attacks down
one side of the field or this position on a football team、哦、所以讲这样的位置或者讲这样的头衔这样的人可以叫所谓 wing back、哦、知道好了这个巴西边位叫这个所谓罗贝托卡洛斯对 The Brazilian wing back Roberto Carlos 对看就好了好不好这种称谓嘛来往下看吧好我们讲说这个居住地这种住址有这种单字、哦、好难哦 Domicile、哦、可以稍许一下你像 address 对 A-D-D-R-E-S-S 嘛你弄一个 address 对你讲那种居住地那种住址嘛对不对还有这种单字 Domicile 可以稍许啊 D-O-M-I-C-I-L-E Domicile 比较是法律学单字 Domicile The place where a person lives、哦、叫 domicile 对不对这样所谓的这个居住地嘛对不对可以稍许一下想什么单字哦，要回来居住地啊、哦，查一下居住地英文，应该要想到才对啊。啊、哦，没关系，我稍微查一下好了。居住地英文怎么讲啊、哦？介绍我会讲说是，你讲 residence 是不是啊、哦？我看一下啊、哦，你讲 habitat 哦，稍微知道一下，你弄栖息地对不对？哦，稍微知道一下 habitat 哦，稍微知道这单字，起码这个要会了，对 habitat 哦，要会不是 habitat 讲居住者。habitat 哦，稍微知道一下哦。你讲 h a b i t a t 哦，你讲这样的生长地，这样的栖息地嘛 ，habitat 对不对？稍微知道一下，你这个居住地哦，可以稍微学一下。好，我看这单字好了，稍微知道一下 residence 哦，看一下 ，c 这单字也讲说一个住房、住所，没有错。哎 ，residence，i s i d e n c。这道应该比较会，对不对？要不然你直接讲 home 就好嘛，对不对？你的 H O M E 嘛，这样 home 就好，对不对 ？Residence 哦，是讲居住所的意思啊，这样的 habitat 比较讲生物的栖息地哦。然后中比较难单词叫 domicile， 看就好哦 ，domicile。往下看吧。教学这单词你讲叫这个所谓的很薄的、易破的、容易损坏哦，这单词可以稍许一下。你讲这样读 flimsy。Flimsy, very thin or easily broken or destroyed. 哦，非常薄，很容易就是会破坏掉，很容易摔破，哦，摔碎。你穿那种薄的衣服不够暖和啊。You won't be warm enough in that flimsy dress, 对不对？哦，我们在一个不太坚固的小木屋过了一夜。We spent the night in a flimsy wooden hut. 哦，哎，你讲突然可能睡在里面，你讲突然有什么虫钻进来啊？你讲那种呵呵啊，不多说哦，你讲那种壁虎啊。在上面爬，然后突然掉下来，掉到脸上啊，啊，非常惊悚，对不对？哦，薄纸板箱 ，a flimsy cardboard box， 哦，可以稍许一下，哦 ，flimsy 非常薄的意思，对不对？哦，也可以讲，就是说一个论点是怎么样，你讲不足性的，哦，你讲说站不住脚的，对不对？站不住脚，你讲什么单词啊？要会很重要哦，你讲说一件事情站不住脚 ，indefensible， 稍许一下 ，indefensible， 哦，站不住脚，对，没办法去辩护嘛。辩护不了啊 ，indefensible， 哦，可以稍许啊 ，indefensible， 要记得后面是 ible 就是，蛮重要 ，indefensible， 哦，你讲这个站不住脚，对不对？小字单字嘛，哦，你讲 indefensible， 你讲可以这个单字 ，flimsy，flimsy 可以讲就是说那种论点是站不住脚，没办法去辩护啊，基本上蛮容易就被推翻了，哦，问他为什么迟到的时候，他给我一个很不足性的借口，说出车这个车出毛病，哦。When I asked him why he was late, he gave me some flimsy excuse about having car trouble. 哦，没稍许一下。但是这可能真的就是他真的问题啊，对不对？他今天也没有想要说怎么车突然坏掉，对不对？哦，你讲，往往明明就很顺利，怎么突然间变这样，说不定的啊。那他常迟到的话，你当然就会非常怀疑嘛，对不对？他常都在迟到，那你就没话说了，对不对？来，可以稍许一下这单词，你讲非常这个飘渺，非常轻飘，这单词要稍微知道一下。Ethereal， 也可以讲超凡的意思。哦 ，ethereal， 你讲这个 extraordinary， 对不对？哦 ，extraordinary， 对不对？你要想单字嘛 ，e s t r a o r d i n a r y 嘛 ，extraordinary， 对不对？你讲非常超凡的哦，你讲说这个 ethereal， 哦 ，light and delicate， especially in an unnatural way， 通常讲看起来是非常不自然的，你讲那种非常轻，然后看起来非常娇弱，对不对？好，你讲这个精灵 ，an ethereal being 嘛，对不对？一个超凡的美，哦。Ethereal beauty， 对不对？可以稍许啊 ，ethereal。Ethereal。OK， 你讲那种非常飘渺，那种讲那种轻飘飘，可以稍许啊 ，airy。哦 ，airy 可以讲就是说非常轻盈的意思哦。哦，非常 delicate as a fall of air， 可以稍许一下。Airy。哦，非常轻盈跟轻巧，对，这两个是同义词啊。你讲 ethereal 跟 airy， 可以稍知道一下，好不好 ？Airy 来看一下啊、哦，你讲这个轻盈精美这个布料 ，a light airy fabric， 对，可以这样讲。Airy 有其他的意思啊，可以讲非常宽敞明亮的意思啊，好不好？
也这样的意思，也可以讲就是说无忧无虑的意思哦。哦，通常比较讲是轻率的哦，比较负面，其实比较讲就是轻率，你讲根本不在乎啊，无所谓了，对不对？也有这样的意思哦 ，airy， 对，轻飘飘嘛，根本就不在意哦，一点都不稳重、啊，也可以这样讲，好不好？往下看吧。哦，你讲 dissonance 可以稍许啊，你讲说这个 resonance 可以讲共鸣嘛，对，你讲 resonance 嘛，对。你讲把 dis 把它换成是 re 嘛，就讲说共鸣嘛，对，大家你讲说有这样一个一致性嘛，叫 resonance， dissonance， dis 就反义词，你讲就变成讲是分歧跟意义的意思了。dissonance 可以讲说不合协议啦，哦，如果在音乐有这样的说法，但你讲可以讲就是说这样一个 disagreement， 对不对？哦，你讲这样一个 discord 一样道理，对不对？哦 ，discord， discord， 对不对？你讲这种所谓的不协调，哦，你讲说这个彼此，你讲说有这样的分歧，对不对？缺乏共识嘛。Discord， 对不对 ？Discord， 一样的意思，好不好？稍微知道一下，往下看吧。好，你讲说这单字就最后一个单字，好不好？这单字讲完，今天就单字讲解就结束了，哦，今天要少一点，哦，所以稍微知道一下，这种鱼类啊，哦，看下就好了。Mullet， 哦，这个所谓的胭脂鱼，哦，这个叫什么？你讲菲里斯，我不知道怎么读，哦，这个还是看一下，哦，这个看下怎么去读它，啊，来，这个网友无法这样运作，哦，那就是说已经太久了。把它换掉，这个是交互线版本比较麻烦的地方，啊，超过半小时就会变成没有运作功能了，啊，所以要稍微再重整一下。来，这单字个别看好，哦，这要读肺啦，哦，第一要读肺，那第二要读什么？哦，第二要读里，哦，肺里，哦，你讲说就一种鱼类，哦，稍微知道就好了，它没有这种词组啊，哦，你讲会讲说肺鱼或里鱼啦，好不好？稍微知道一下，哦，这个字我也不知道怎么读，哦，稍微看一下好了，怎么都那么奇怪的字啊？哦，这个字要读之，之语，哦，照一下，哦，照照这种国字的这种读音，之语，肺里，哦，你讲这种胭脂鱼嘛，哦，稍知道一下，可以找胭脂鱼，哦，稍学一下，哦 ，mullet， a small sea fish that can be cooked and eaten， 对不对？一个非常小的鱼，它可以拿来煮拿来吃啊，哦 ，mullet， 哦，这种所谓的这个红煎鱼，你讲 red mullet， 哦，稍去知道一下。对，你就想要刚才说法，对不对？提鱼嘛，哦，提鱼那个单字其实我也不熟，好不好？那回去再复习的时候可以再记起来，但是我觉得没那么重要，大家看一下就好了，哦，那种鱼类那种说法，你要记得那两个都可以拿来当食物来吃哦，哦，大家知道一下。那这次的讲解就到此结束。